了许多。人生就是一场懂得，捡一段流年的时光，握着一路相随的暖，把最平淡的日子梳理成诗意的风景。人生最重要的并不是努力，而是方向。人生有痛才会完美，一马平川的人生并不是每个人都想要的，只有痛苦相伴，人生的道路不会平淡无奇，才会精彩无限。人生就是这样，得失无常，祸福互宜，生命是宝贵的，因为它只有一次，人要珍惜自己的生命。你毕竟只有一次来到这个世上的机会，用心去对待每个需要我帮助的人，原谅生活的不仁慈，原谅命运的坎坷，让世间多了一丝悲凉的气息。但是我们要感谢的是，正是那些苦难给予了我们成长。生活无需复杂，只要简单就够了。我们的人生应当有自己的目标，但这目标不一定在向前，也许在于拐弯。莫待一切成追忆，才来痛定思痛的懊悔。生命的没有高低贵贱之分，任何时候都不要随意看清自己，只有相信自己，喜欢自己，才会被别人欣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